好了，兄弟们，早上好。你看到我在货上面睡觉，说明我又建工程了哦。这一车货是昨天下午从江苏南通海门拉到山东济宁的，全程700公里，一直开到了今天早上凌晨2点才到济宁，中间又加了一个收货地，是去了曲阜，从曲阜又到济宁，全程800公里。好了，现在咱们起床，8点多了，9点上班。起床把这个货给卸了，起床啊，把被子给收拾一下。昨天晚上我就是在这个地方休息的，前面就是卸货地，看到没有？好了，现在咱们过去卸货。卸货，那边门还没关呢。昨天晚上开到了2点，我的妈！哎，好了，现在咱们卸货，卸完货吃点饭，洗弄弄，脸没洗，牙没刷。打火，哎，看车里面弄的，兄弟们，这乱七八糟跑一个长途。打个火，垃圾没地方扔，一枪着。这个发动机大修之后，真的特别好。卸货完成。到这边卸货还是挺快的，然后昨天晚上多跑了100多公里，给货主算的是3块钱1公里，又加了300块钱。然后我现在在济宁，看一下今天能不能接到单子。下午的2点，在济宁这边接到了个搬家的订单，这个订单价格还挺高，是去鱼台县的。这个订单是一个中面的订单，价格还挺高的，53公里，到手是247块钱。为什么价格那么高呢？因为有一个搬运费，就搬一个洗衣机，还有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，一边是56，这次总算有良心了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货已经卸完了，这次总算货拉拉有点良心了，定价定的还挺高，就搬一个洗衣机，还有一些东西，关键是他这边还有人搭把手，搞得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哎，这2天总算任务完成了，流水吧也还可以。加起来1700加这200多，不到2000块钱的流水，哎，也还行。2天，把我的小账本拿出来，给账记一下。今天就在济宁的鱼台县，就在这边休息了。今天时间还早，然后一会儿吃点饭就休息了。哎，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，别忘了给我点个赞，爱你哦。